Book 2, Lesson 10. 他有围巾和帽子。我有帽子。我有围巾。他有围巾和帽子。围巾和帽子。书和笔。围巾和手套。牛奶和面包，苹果和香蕉。他有什么？他有帽子和围巾。他有什么？他有苹果和香蕉。他有什么？他有牛奶和面包。他有什么？他有书和笔。他有什么？他有手套和围巾。帽子、手套、衬衫、鞋子。雨。他有什么？他有什么？